主席南投联络处伫五月七日即间来甲南投县政府一楼大厅举行母亲节、妇诞节、全球主席日、三合一义福活动，由秘书长洪水弟串领广会员工共同以虔诚的心礼佛义福。除了互人有安定的力量，更加是为全国民来祈求祈福，期待予整个社会会当更加平安快乐。主席基金会南投联络处佛诞祈福义福活动，七日来甲县政府举行，现场民众向前礼佛。主席基金会嘛，大心准备祈福小物以及手套等等的吉祥品，予参会信众，希望大家会当凝聚善念，清净佛法。本来就有这个信仰吗？对对，本来有，我们在越南也有浴佛典礼，对对。今天一起来参加，然后觉得感觉怎么样？感觉就是很庄严，然后很感动。去年也有参加，对对对，对，就是有刚好在的话，我会来参加，对。你会觉得说心里比较平静一点？会，就是内心会从觉得很平静啊，又觉得就是消除许多的烦恼。现场将近200位信众共同参与义福仪式，广府秘书长洪水弟。除了感谢主席带来安定人心的力量，和广府员工、新住民朋友以及民众都会当就近亲身参与义福的活动，和整个社会会当更加和乐。南投联络处哈，把今年的这个浴火的系列活动哈，从5月1号到5月14号哈，那这个首发站哈就选在我们南投县政府哈，那。这个浴火的系列活动哈，我们知道它是佛诞节、母亲节跟这个全球慈济日三合一的一个活动，那象征的就是大家要报佛恩哈，报亲恩哈，报大众恩哈，那提醒大家时时刻刻要以感恩的心来促进我们社会的这个进步跟这个繁荣哈。结合县府的所有长官跟贵宾，还有新住民朋友，还有很多的后厝宾，在这边共同大家以虔诚的一念信念来祝感恩佛恩，感恩父母恩，感恩所有众生恩，希望大家以感恩的心能够促进社会的协和，借由今天好几百人在这里共同来虔诚礼佛，这个善念将会，这个上人讲的这个善念，这个气一定会影响整个社会祥和，达到净化人心的作用。这几年来，主席基金会多处配合广府的政策，办理多场的公益活动，包括环保洪灾、志工服务、医疗救援以及社区服务等等。另外，也协助政府推广洪灾观念。现场嘛，展示各项的防灾用品，提醒民众灾害防救的观念。记者刘林昌报道。